老板，那个巴丁鱼如果说不新鲜的话怎样啊？一条望一条。Hello， 欢迎收看北西巴丁，我是 Tommy。 哎，为什么今天又回到来这个财星河鱼海鲜楼呢？因为呢，上次我帮他们介绍了那一个988忘不了套餐之外呢，他们就跟我说喂很厉害啊，那个效果很好，很不错啊，这样子。哎，听了我也很爽。然后他们最近呢又在推出一个套餐，这个套餐更有噱头，因为你只需要用1块钱就可以吃到板丁鱼，而且还是板丁王。而且老板还说这一个板丁鱼如果不新鲜有泥味包换。老板，那个板丁鱼如果说不新鲜的话怎样啊？一条望一条。哎呀，太好了。就是这个套餐啊，只要你来到这一边呢，吃它这个套餐，338的套餐，它就是有5样菜啦，有5福啊，干煎虾、包片、豆根酥、梅点望双飞、冰冻海底椰啊，这5样。如果你只要再加多1块钱。就是339啊，就有一条板丁王。我就觉得这个老板很厉害，做噱头一下。如果大家还有印象，我之前介绍那个988忘不了，它里面也是有5福的，然后我们都很喜欢它5福，因为很大份。然后今天他给我们的5福呢，大概也是差不多类似上次这样子，不过可能里面就有一些料是换的，或者是一些酱汁换的，比如它粉骨里面之前是宫保鸡丁的，现在是换成粟米鸡粒这样子的东西，然后还有就是桂花翅啊，然后水饺的 mayonnaise 的酱换成泰式酱这样子的，所以但是分量依然是大份的。上次没有这个吼席嘞，新鲜哦，拿那个吼席的那个香味跟那一个应该是鱼胶之类的配搭的蛮好，那个粉扑它里面那个甜甜的酱有点西式玉米酱那样子啊，或者是 mayonnaise 酱啊，因为粉扑我们一向来都是吃宫保配搭，原来配搭甜的这一个玉米酱之类的也是很不错。因为我喜欢这一边的是扑的那些料全部都是手工做的，而不是那一种去买冷藏回来的那种现做的，对，现做的就是很爽，有温度。看到了，那个板丁王来了啦。然后他们讲这个板丁鱼啊，每一条都是800 gram 到1.2 kilo， 所以是比较大条，而且只要1块钱。然后还有就是，如果有泥味不新鲜，一条换一条。哦，要丢，先换咯。我们吃完了，然后跟他说好像有泥，好像有点泥味的话，喂，错误示范不可以这样子，来做生意也是。我觉得巴丁鱼有点特别哦，就是它的脂肪会很对呀。Yeah, 我喜欢巴丁鱼的皮就是滑滑，然后还有一层油的，一层鱼油，对。自从上次来吃忘不了啦，还有去阿笋那一边也是有吃到他们的河鱼，然后我就开始慢慢的对河鱼越来越有兴趣，而且真的没有凄惨，没有说因为他做这个 offer， 然后他的鱼就给小小条，然后你刚才看到很大条一下，然后他肉质也是你看，皮花花亮亮，会吃到有鱼味吗？你们没有哦，没有，哎，看不到一条了，怎么没有了？因为我觉得它很好吃，它老丰富的这个油，所以我觉得会让口感是尝更好吃。对，福州干煎虾，看他们的这个酱汁的话，就应该是比较偏甜的一种感觉吧。是，这边咸，可能是偏甜。哎，就它这样子的顺序还不错，鱼是比较偏咸的，然后过后来的虾是偏甜的。把虾是打在炸锅之后再淋一层它的这个酱汁，是有多虾的感觉，开胃开胃。通常如果你吃虾，你会反而会将壳，我都会将壳吃掉。哎，你把吃完了？我连头也吃了，好吃的。就是因为它很入味啊，就你它又炸到脆脆这样子，你就将它整个吃完。包片豆根酥，就是里面有一些豆根啊、薄荷粒啊、鲍鱼片啊之类的。冷排骨，不过这个冷排骨呢是没有在套餐里面的啦，因为我们上次来吃我觉得很好吃，所以就再加点的这个。
其实第一道菜的时候它已经炸好了，它已经炸好了，它已经放在后面而已，它就要等它冷的时候才送上来，它用焦糖还有一些冰糖之类的都怎么去腌，所以它就是比较甜的，所以如果你刚刚炸起来的时候你就吃热热吃，你就吃不到那个甜味，把它放冷了之后你就是才吃得到那个焦糖的感觉。大概我们吃了这个五福八丁鱼，一个虾，一个蔬菜，然后最后的就是两个甜品，海底椰跟一些点心之类的。它这个包的那个造型很漂亮，很可爱，它有点像是橘子，里面是莲蓉，另外一个是这个麻薯抹吉，抹吉里面是花生的。大概吃完了，东西是都不错吃的啦，价钱方面也 OK， 因为毕竟那个八丁鱼也不便宜，然后再加上那一些五福也蛮大份，只是我觉得缺少了一样东西，就少了一点点的饱足感，是不是？如啊没有淀粉，对。如果说它这个配套里面可以再加多一个炒饭，或者是一种饭类的东西，淀粉类的东西，我会觉得整个东西就再更满足了一点。那这个本身是给多少个人？预算多少个人吃？八个吧，不然的话饱足感就缺那么一点点。当然，我现在这个影片出去之后呢，老板看了就说：“哦，对哦。”然后就加了一个炒饭，然后这个价钱加了一个炒饭，那就太好了，我就为大家谋到福利了。然后呢，还有就是你吃了他这个套餐之后呢，你记得将他的 receipt 收起来了，因为后面这个盖章的，就是你之后再回来财星这一边呢，吃任何的东西，吃任何的家常便饭也好，或者叫他套餐都好，你只要拿回这个 receipt 来，他就会送多你一份豆腐啊，所以不要丢掉 receipt， 要收好好来。真的觉得这一个财星的老板呢很厉害，想这种噱头，之前就是988的那一个忘不了，所以这一次只要叫一个套餐，加多一块钱就有这个班丁王可以吃。然后今天吃了之后呢，啊，意见我们都有，刚才有跟他反映了啦，看他们之后再怎样去调整。记得吃完之后呢，收着那个receipt，下次回来再得到他们的赠品。OK。大概是这样子，如果你喜欢我这个影片的话呢，记得 like and share， 如果你是从 YouTube 看到，记得 subscribe 我的频道，旁边有个叮咚，按下就有最新的影片，你会就会知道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